这是圣诞节，不，万圣节版的。它变成恐怖的欧梦奖。对，它原本拿的是凤梨，变拿南瓜。而且他们是贴的。好，我们今天在那个仁德服务区，然后我们有一个小亮点。公鸡牌的情侣鞋，昨天买到。我们第二双。我们第二双情侣鞋。我们第一年怎么没有买？新加坡。刚刚小仙女吃了第一口，你现在还要吃掉她耳朵。苏打口味的，哦，真的很苏打哎，像那个苏打汽水一样。对，那个冰淇淋汽水的味道。对，冰淇淋汽水的味道。它内有包吗？没有哎。没有，它就是里面的馅就是淀粉。所以这就是吃可爱的。把大部分是当盘子，一个要75块，79块。一个便当的钱。79块呢。开了3个小时的车，中间塞车了一下。我们来到台中，睡得很921的纪念园区。它原本是一所学校改建的，这边是变成了停车场，这是它的操场。这里是学校吗？对啊，这里原本是它的操场，后来震坏了，对，然后就改建成了纪念园区。算地理吗？板块是如何运动的呢？它是偏地理跟地科都有啦。为什么会有地震呢？通常我们都说是板块挤压造成的。这个板块会因为地震而扩张，它们板块有分扩张的那个板块跟隐没的板块。这是板块它是扩张的板块啊，这个就是隐没的板块。隐没的板块就会变成海沟，就像马里亚纳海沟一样。而扩张的板块的话，就会出现高山，就像喜马拉雅山，因为岩浆滚动的关系而产生新的地壳，然后就形成那个地球的造型。中央山脉也是对啊，喷出来的。应该说是板块挤压造成的，所以就是高峰啊，代表什么？往上涨的板块代表它是年轻的板块，因为它是新生出来的。像譬如说喜马拉雅山好了，它是年轻的，因为它还在长高。它现在还在长高，还有中央山脉也还在长高。它如果说是那种隐没下去的，它隐没之后就到地壳里面了，它就死掉了。就譬如像马里亚纳海沟，它就是老板块。你说这是什么？太阳饼。看起来很好吃的颜色。这个是蛋黄酥。对，蛋黄酥。对。然后它就是把地球切1/4拿出来给我们看啊。这是我们的地表。地壳在哪里？我们在这上面啊。所以我们的里面是红红的。这个是目前推测出来是红红的。欧亚地震带是在哪里？我们在这边。找找看，台湾是不是也在地震带上？台湾在这边啊。这个吗？对。这么小 can 哦。对，你以为台湾很大颗吗？我们是在菲律宾哦。菲律宾海板块啊。可是它没有在菲律宾上。我们在欧亚板块跟菲律宾海板块上。欧亚板块啊，这么大一个都是欧亚板块，然后菲律宾板块，它没有菲律宾海板块在这里啊，菲律宾海板块。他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台湾是在台湾啦，是在菲律宾海板块跟欧亚板块只交接处。在交接处就容易地震，在这个中间就不会地震。说就在这个就是在蓝色这个地方对就不会地震。通俗讲是这样啦。然后这个就是当时921的时候造成的板块挤压隆起的这个土地。它这个是断层破灭。对。
原本你可以想象他们这边呢、我们现在脚踩的地板跟那边是同一块，它地震之后隆起来。你看那个高架桥被震倒了。讲取这么像人名的那种，不是像人名。地名啊像一个地名，它应该就是地名吧？车龙埔。他说车龙埔断层经过了这个，对，好好笑，所以这条线叫车龙埔断层。谁在那边敲敲打打？博物馆。博物馆。那这个光复国中就是在车龙埔断层上，然后这样子把那个学校给切开了。深层楼窗口。对，但是教室这个水坝被震断了，台中地区没有自来水可以，没办法喝得得。没办法喝得得。这个应该都是那个断层经过的车站，就是这个是怎么？这个是对的。为什么我们去旅游的地方都会有这种死小孩？你不觉得？只有这都会动啊。你再瞧一次，我刚没拍到。所以他的意思是说，最靠近中心点的地方晃动最大嘛，对不对？所以车龙埔我们刚 Google 就是台中的一个地名，然后它沿着经过的房子跟建筑物都倒塌了之类的。经过20几年，他们的整理。没有啊，他们就是保留下来做那个生态园区啊。这个应该是他们教室的位置吧？哦，还有水塔。写脚踏车棚。哦，停放脚踏车的地方吗？它这里是专科教室。对了，教室了。毁损的专科教室。黄色的是后面弄上去的。对啊，房子还倒塌的支架。旁边还要弄一大堆那个绿绿的那个才可以支撑的。就支撑它，免得它会垮。对，这边是教室，上课喽！起立，立正，起立。你看，他们1999年在学校上课的样子，然后以前有影片欣赏影片是用那种传统的老电视，以前你家那种很厚很方的那种大电视，我没有你没有经历过？我以前就是拉下来了。哦，有啦，他们也是有啦，有。你看中间这个啊，中间这个就是投影布幕，只是他们可能比较常用的还是这种大电视。哎，以前我们国小的时候还有哎。以前我们国小还有播这种其实才差1年，怎么好像还是距离我上课的时候还要再个5、6年？因为你是2000年出生，那你上小学就是2006、2007。就是还在经历了快10年啊。对，所以。说我们老师没有穿这么端正，然后没有要留这种短头发。以前会啊，以前的老师穿着比较端正。井下式地震计。怎么样？地震的时候会怎么样？因为地震的时候都是 P 波先到嘛，P 波是垂直波，它会很快的传到地面上，但他们可能可以观测。什么波？波？对，波，你知道这样就可以了。其实是因为我自己也不太会解释。地震断层线，是断层跟层跟断层。对，这个可能就是车龙埔断层。我要经过断层。就经过断层咯。这是，对，很像厕所哦。对。哭的小孩子也走过来了。这水塔像那个铝罐一样被压烂、被碾烂。还好，它地震的时候是凌晨，没有学生的。如果我被压在这个里面，我该吓死。没有被压死，我要先吓死。对。哇，所以这以前是长这个样子。它以前是联动的。对。有点像是。后来被震垮。校门口进来的样子。对，所以这边以前原本是校门口。这个是唯一一个还撑着的建筑，其他2边都倒了，都歪七扭八了。
第一只台湾搜救犬阿丽，1999年出生的，他服务了11年，退役以后被领养。哦，阿丽现在可能不在了。对，他已经超过20岁了。阿丽应该离开人世了吧？对，我们来纪念他一下，跟他拍照。这个就是阿丽生前的样子，好像妞妞哦。对，这是阿丽的笼子，好大一个哦。看来阿丽很大只哦。这是搜救犬的历史，从民国98年开始，哦，不对，从西元1980年开始。他们有去美国训练。所以圣伯纳的救难犬就是从那时候开始加入搜救行列。看我的这个坚固是不是？很坚固，太坚固了，对吧？哎，倒了，是你碰倒的吧？第一瓶。哦。对，你看越高了越危险，感觉还好。像101装那个球球就不会那么。对啊，高频就是换的频率比较大。然后这个是有质证的那个建筑，所以它就不会晃那么剧烈。我跟你分享这个，你没有看过我怕什么东西，但我最怕的是地震。这个，我们说331大地震，那个时候我们是在信义区，它发生在花莲，但是台北的震度到5级。那个时候101还在盖，但是我们那个时候好像有那个，我忘记是什么时代广场还是什么，那个时候的商场，好像5楼还是6楼吧。我们那时候是在一间那个书店里面看书，然后那时候我们家人都在。我们在书店里面，然后那个时候就是发生这个大地震。那时候我跟我姐在看那个恐龙的书，我爸在休息，然后我妈也在看书。然后突然间大地震来了之后，我们是眼睁睁的看着那个书店的很多书柜就这样咚咚咚咚咚的这样倒下来，然后那个吊灯砸下来，掉在我们桌上面前这样。然后我爸妈就抱着我跟我姐。大家赶快跑楼梯跑下去。这个啊，就是101大楼还在新建的时候，它的那个怪手，它在最顶层的那个怪手掉下来，砸到这个车，眼睁睁发生在我们面前。那里面有人吗？我不知道里面有没有人，但是就是把这台车砸坏了。因为这个发生了这个地震，所以就是我人生的一个阴影，就是没有什么害怕的，但我最怕地震。这个921地震，各个国际的团体都来帮助我，加拿大、俄罗斯、德国、日本、国军。它的那个点心的点怎么写错了？以前的字啊，以前点是这样子写啊？可能吧，因为中文字本来就是因为各个地方不一样，写字有可能会不一样。看那么细，这是早期的身份证，以前的，你中间是放大头贴。这油画那个地震的时候，地震的场景。酒厂里面的酒都倒了。好嘞。我们逛完了这个展览场，这边是我大概第3次、第4次来，之前都是我小学来过，贝贝说这是第1次来。对，这边其实就是原本是光复国中地震，然后造成操场啊，然后建筑物倒塌，然后后来他们决定就是把这边改建成纪念园区，就宣导那个地震的观念，然后里面我们在那个影像馆那边还有看到那个地震的防护措施，就是家里面要怎么样布置。以后我们来的话，带小孩一起来，给他们做教学，地震的教学。那私下真的想抱怨一下，什么台湾公共场所里面一堆死小孩在那边乱跑乱叫的，然后家长都不阻止，然后就这样吧。我们要去一中夜市，拜拜。